2500多年前，我国正处于战火纷飞的东周时期，天下诸侯并起，各国乱象迭生。在这个时期，出现了一个严氏平家女，她的一个举动影响了整个战国，甚至未来数千年的政治局势。在东周时期，我国还处于奴隶社会，原始风气尚存。每到三月春天来临的时候，正是男女婚配最佳时期，正所谓中春之月，令会男女，于是时也奔者不尽。就是这个时候，我们的女主人公出场了，她也赶着这个时候去参加宴会了。女主人公姓颜，名辉，在才15岁，正是婚嫁的好时候。就在此时，她遇见了一个66岁的老头子，名孔和，两人在一个叫泥鳅的地方的宴会上看对眼，就和与颜氏女倒于泥鳅也合而生孔子。但是老头子孔和这个高官不是个负责任的男人，家中早有一妻子，还有10个孩子，就没有搭理这个15岁的小姑娘，拍拍屁股就走人了。贫穷的颜氏姑娘只能独身把孔子生下，并将与孔和会合的泥鳅之地为儿子取名，所以孔子名丘，字仲尼。这样来说，颜姑娘这一虽不合礼数的做法，却阴差阳错地生下了我国史上最牛的一位名人孔子，而且含辛茹苦把他抚养成人，在孔子17岁的时候就去世了。而他未婚生下的儿子孔子所创的儒家思想，横贯中国数千年，至今都深深影响着每个中国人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还有其他的看法，请在评论区畅所欲言，让我们一起讨论学习，谢谢。